究飞机为什么能飞。那接着做实验，告诉你，好，飞机翅膀的横截面是这样的，上凸下平。飞机飞行时，气流从机翼前缘被分为上下两部分，且同时到达机翼后缘。上表面距离长，空气流速大于下表面。根据伯努利原理，流速越大的地方，气压越小，所以上下表面的气压差就产生了升力，实现飞行啦。这是干什么的？这是飞机的襟翼，在飞机的起飞阶段需要更大的升力，需要打开襟翼，将气流向下引导。根据牛顿第三定律，气流也会给机翼一个向上的力，提供升力。同时，升降舵向上，气流会给尾翼向下的力，使机身上扬，获得更大升力，飞机就起飞了。所以你这点是压力强啊。